结果了。诶？温翠呀，你现在这样打 ，OK。过来，照相。哎呦！手机好了。哎，有位小马来。拍 video。来一包。好的，好面板。你跑过来。好面板。你看他妈妈狗狗。所以我现在打算忙些重要的事情。我听懂在说什么。哎。快到啊！我们接下来也没什么特别的事了。哎，我也从这边看得到你。我们来结婚吧。你有事情要忙吗？难道我要唱首歌？我叫他拿个钻戒向你下跪？老师。我这个害羞做不出这种肉麻的事。小达。抱歉，我没办法，我有事要忙。对，这东西不要对，这东西不要捡起来。离开，快。是在距离内好吗？边到尾。你这样根本是在找麻烦。好生气啊！很多人一进来看。肚子很大哈。